反服贸的抗争十天都无法落幕，工商界的大佬都相当的忧心，包括了台积电的董事长张忠谋今天出来说话，他说僵局持续，他感到非常悲伤，希望可以和平理性的结束。台达电创始人郑重华也认为消除误会要越快越好。到底服贸该签还是不该签？在今天，央行总裁彭淮南下午首度打破沉默，他说只要获得的利益可以大于付出的成本，对台湾来说就有帮助，欢迎大家来看央行帮大家做的服贸懒人包。太阳花学运持续抗争，学生团体甚至要扩大规模，但商界大佬张忠谋却认为这样的僵局应该要结束。我是感觉得非常的悲伤了，这个事情殷切的这个期望，有一个和平理性的方法能够解除这个现在的这个问题。就怕学运成为不稳定因素，而台大电创办人郑重华也对服贸抱持着正面态度。服贸是我们走出去的当中一个阶段，大家把这个误解消除，了解真相，让大家不要有所误会，越快越好。不约而同希望争议获得解决，就连对经济议题一向有独到见解的央行总裁彭淮南也认为服贸对台湾有帮助。协议只有 take and give， 对不对？他只要 take 大一 give， 事实上你就可以做了嘛。服贸可以帮助台湾呢融入世界经济，可以借着服贸跟世界接轨，但彭淮南也说还是要靠不断沟通才能让大家了解。